期待和你遇见，原来就是心动感觉。地球本来就是一个圆，缘分也总是妙不可言，原来幸福一直在我身边。科学实验、搜索引擎、商业增长、人口迁移，这些都离不开数据科学分析。我们赫氏集团采用了最先进的 AI 数据分析系统，不但可以保证客户最担心的信息私密性，同时又能保证各项数据统计的科学性，从而更好地服务于社会。赫氏集团数据服务将开启您每一个生活细节的智能时代。贺总，对于网上疯传的你已经隐婚并且还秘密有个非婚生子的事，你又该如何跟记者们解释？请注意你的措辞，他有名有姓有户口，有合法的监护人，请去掉秘密二字。放屁，这不是30万的事儿。我知道你是觉得我抢走了子阳，心里肯定有气。50万啊，他的房租是我缴的，车的首付是我付的，留学中介费用是我掏的，获奖论文材料大半部分是我写的，就连出国留学的名额也是我让给他的。还有这个人呢，不是你抢走的，是我不要的垃圾废品。谢谢你替我解决了这一大麻烦，学没这垃圾回收再利用的习惯，真是让我佩服。剩下的20万，就当我送给你们两个的红包，不用谢。哦，对了，你们俩最好能白头偕老，也算是为民除害。小贺总，那个贺总他正在开会呢，这一时半会儿真赶不回来。小贺总，您慢点。电脑，小贺总，您先下来好不好？上面太危险了，您先下来。对，别急，马上，小贺总，马上。王维飞，下来。
贺总，您终于来了。爸爸已经跟你说了，我在工作。我当然知道你的三大原则：小宝生气就要道歉，小宝需要就得出现，小宝想要就得实现。但是现在不可能。 何总刚走了几万的告诉您，科扎克医生已经在十分钟之前提出了辞职。他说小宝这种情况，他随时可能患心脏病，所以他说命比钱。那就找其他的医生过来。我们一直在找医生，平均三天走一个。科扎克医生已经算是时间最长的一个，好歹也坚持了十天。我要听的不是这个，去想办法。贺总，研发部的徐总还在等您开会。 另外，晚上的颁奖礼之前还有一个直播，我们必须得出发了。何维飞，你给我听好了，我从不哄人，你要闹就闹，把办公室拆了都可以。我的时间是用来工作的，不是围着你转。不是贺总，小宝怎么办？我可 hold 不住他呀！如果让我照顾他，可能下一个跳楼的就是我。 给小贺总备车。是。哇，太爽了！ 吃点啊，别老一直喝。来，除了外观之外，功能上跟一代没有任何的区别。Healthy Love 最特别的是，我们制作了 Catch Love 的 App， 可以记录每次约会的心动瞬间，更符合年轻人针对爱情的直观感受。 这条数据呢？我们第二代产品的主要客户在35岁以下的年轻族群，至于女性消费者，从14到40岁有84%特别感兴趣。84%特别感兴趣。样品呢？帮我带上。研发部门继续推进你们的工作。另外，我会介入测试阶段。 你累不累啊？抗议无效，我就不应该给你做这些卡片。继续。服了你了，人家失恋，那个痛哭流涕暴瘦十斤。哎，你倒好，你是吃饭喝酒又蹦迪啊？恋爱只不过是人类的爬虫脑，为了繁衍后代而产生的生理现象。2个月之后，体内的催产素、多巴胺、去甲肾上腺素。 完全都体内褪去之后，就没事了。哎，周子阳这小子拿了贺氏集团优秀青年奖，今晚8点半在秦城大酒店颁奖。他凭什么拿奖？一级劈腿艺术家？新闻上说这是特斯恩学术研究成果。那篇论文90%都是我写的，第一作者不是你啊？哇！ 这也太过分了吧！强占功劳和芈月，简直不要脸。若薇，你先回去，我还有件事情要办。去哪儿？算账。本人也太帅了吧！前程最帅的男人，不接受反驳。老公，看我，看我！贺总，公司还招老板娘了。 这就是直播界面啊！对，这个呢就是我们的活动前的预约直播。您已经来到直播间了。直播我有了解过，但是没有仔细研究过。其实比较简单，这是我们的直播在线人数，然后您看到的这些鲜花和飞机呢，就是他们送出的礼物，也就是他们为您花的钱。贺总，如果您不愿意的话，有点意思。把人和人的实时互动转化成数据以及流量。
又来了。那我们开始吧。你们先出去。啊，我们这个是现场互动直播，而且一会儿会有抽奖活动以及互动问答。我现在要开始研究这个平台的数据以及流量。我们先出去吧。技术方面似乎有些问题，信号很不稳定，我们可能得换一个房间。小宝，小宝，嗨，小朋友，你怎么一个人啊？小朋友，你要去哪里呀？好可爱的小朋友。你的家长在哪儿啊？没注意到一直聊直播的事情。这里是八层，一共有三个逃，只有我内心有人。前后不超过五分钟的时间，他应该走遍。你去一楼，我去三楼。钟秘书，你换房间，顺便通知一下医护人员。小宝会出事吗？有备无患。哦，这里对他来说太陌生了，他的情况很特殊。那我先回去等着。小朋友，你看着姐姐，没事了。让姐姐来猜一下，你的名字是小宝，对不对？好，不想说话就不说话。那姐姐问你问题，你可以点头或者是摇头，好不好？别靠近我。是你想对大家说的话吗？
对不起，姐姐再来猜一下。对不起，是想告诉大家，你并不是故意要引起这场混乱的，对不对？小宝真是一个懂礼貌的好孩子。好，姐姐再来看看啊。谢谢。这张卡片能送给我吗？现在能不能悄悄地告诉我，为什么想要他呢？爸爸是不是生爸爸的气了？你别害怕，他们不是来抓你的，他们只是这张海报的守卫者。这样，你爸爸在这个酒店吗？那姐姐用一个小礼物跟你做交换，我们就把这张海报还给这两位叔叔，好不好？这个手帕和这个小南瓜都是姐姐最喜欢的小礼物，现在我把它送给你，好不好？下一个，小宝真乖。哎，没事就好。你是？啊，我是他父亲的秘书。你让孩子爸爸好好照顾好孩子吧。小姐，您是？我是谁不重要。小朋友，姐姐还有重要的事情要办，我们有缘再见，拜拜。摔那一下，怎么酒劲还上来了？小宝。分析到选题，你对这论文付出了多少？你对我又付出了多少？吴小姐，你认错人了。我对你来讲，就像块抹布，需要的时候拧一把，不需要的时候就把我扔在角落。还有，我告诉你，学医是神圣的，我有充分的证据证明那篇论文的第一署名不属于你，我一定会全部把它说出来的。只要那个仙鹤的老板有点脑子，他一定会撤回这个奖，他一定会撤。喂，姓贺的老板很有脑子。你谁啊？这问题应该我问你才对吧？解开啊！为什么是我解？你自己动手，快点！轻点儿！太劲爆了！特总经常让我们离开是有原因的。主持人，这个现在可以关掉吗？等一下，想干什么？你看不出来吗？哎，我这条领带一会儿可是要上台颁奖的。
这不就行了吗？废话那么多。还有，对不起啊，如果有受伤的话，我一定会负责的。不需要。那最好。真莫名其妙。谢谢你们来我的那个庆功宴。恭喜恭喜啊！对啊，对吧？谢谢谢谢谢谢。我们是来学习的，学习的。谢谢谢谢。快要开始了，我们。下面有请贺盛集团 CEO 贺乔燕先生为我们揭晓下一个获奖者。2020年度医学领域优秀青年的获奖者是都死了的论文，我论文不休，隔着时差大半年帮你做的。还有，我告诉你，学医是神圣的，我有充分的证据证明那篇论文的第一属我不属于你。贺总，这是为小宝你选的新医生，请过目。也不知道会剩谁能选了。我这条领带一会儿可是要上台颁奖了，这不就行了吗？废话那么多。对不起啊，如果有受伤的话，我一定会负责的。这个女人竟然还是个儿童心理医生。飞，43分钟之前你就应该躺下了，28分钟之前你就应该进入睡眠状态。睡觉。你的智商远超同龄的孩子，同样的话我不会说第二遍。
好好睡觉。把脚放下去。那女的是谁啊？我怎么没有见过？你俩都靠这么近了，也没有见你有什么不适的。老实交代，哪儿来的女孩？公司的？医院的？还是谁家的千金？还神秘女子？都这样了，还保护着她呢？大早上说什么胡话呢？没人告诉你吗？自己看吧。青莲儿，那边。快点！恭喜贺泽再次喜提热搜，今年得有六次了吧？哎，都超过了我两次。作为秦城之名帅哥的我，这顶流位置不保啊！哎，我这曝光量有所下滑啊。他被曝光了吗？没人知道他是谁。你担心他？哼，我是怕这个女人连累了我。不行，我要让数据部及时整理舆论的报道，要及时控制风波对我们集团造成的影响。那女的到底是谁？垃圾。你怎么能这么说人家女孩子？我是说垃圾桶里有她的资料。哦。喜欢这款啊。你已经在我的房间待了4分35秒，严重影响了我今天的行程计划。另外，这意味着我无法错开早高峰，路上会多经历两个不必要的红绿灯以及一个拥堵路段，到达公司的时间也会比预计的时间晚了7分35秒。公司，好好好好好，我知道了，我这就走。秦月，
哟，搜路女王清醒了。昨天喝大了。你这以后收拾垃圾的时候啊，能不能当场就扔掉啊？这垃圾放久了会影响心情。知道了。哎，看你这状态，今天休息吧。不行，今天我有一位很重要的病人。你看你头昏脑胀的，你眼里哪个不重要啊？让别的医生替你一下，你就休息一天。不然就你现在顶着这俩硕大的黑眼圈，这小朋友看到呀，都得求你老阿姨的。什么阿姨啊？小姐姐，医院的人都叫我小姐姐，小姐姐好不好？哎呀，秦阿姨，你这昨天晚上玩挺大啊你。神秘女性私密空间幽会后是少董，少董儿子准亲妈出现，什么鬼啊？这人不是我吗？哎呀，什么鬼啊？比正常的作息时间晚了一个半小时还没有醒，不正常。36度，正常的。室温26度也正常。一日三餐定时定量，没有问题，也是正常的。怎么啦，小宝？啊？怎么回事？这是？小宝，怎么了？是这个吗？贺总，我早上洗衣服的时候看到在脏衣篮里，顺手就洗了。刘婶，这个手帕是哪儿来的呀？不知道，昨天才看见，不是咱们家的。你先忙。朱秘书，帮我给小宝挂个号，亚德医院儿童心理科。贺总，您别担心，胡医生会照顾好小宝的。您就先给医院的大楼已经竣工了。我们打算呢，这几天办一个落成仪式。您平时忙，今天正好过来，要不过去看一下，给点意见。好。过会儿你去把谷歌和小兵的复查结果拿给我，还有，今天妞妞该来复诊了，你要记得去联系一下。姐，你对小朋友是真爱，我先去把病历给黄主任，回头把记录拿给你。
小宝，我这就给贺总打电话，给你爸爸打电话，好不好？小宝，小宝，咱们不怕啊，别紧张，好不好？再过来。何医生，这孩子怎么回事？刚才还好好的呀，怎么就……小宝，不怕啊！小家伙，啊，姐姐没猜错的话，你叫小宝，小宝对不对？看来。我们小宝不喜欢这些小汽车，对不对？行，不要了。那姐姐就带你去另外一个更好玩的地方，好不好？来，我接受了，我叫果果，你叫什么名字呀？这么高冷，男孩子不要害羞嘛。如果你这样子是想要玩更多的玩具，那我告诉你，没问题的。看在你是刚刚来这儿的份上，小朋友，我们一起玩吧。只要你愿意，这里所有的玩具你都可以玩，做我的好朋友吧。胡说八道什么呢？是不是又在家陪奶奶看言情剧啦？医生，你终于来了，果果好想你。我也想你。来，这边坐。来，坐好了。小宝，姐姐给你买了水。来，站住。想带他一起玩，得先过我这关。坐。哎，这样。我们商量个事情啊，你先去那个房间里藏着等我，我一会儿过去找你，好不好？三、二、一，走！我宣布，从今以后，你就是我的人了。这是我们之间约定的信物，你一个，我一个，我们。拉钩上吊一百年不许变。嗯，天涯。